接下来呀、啊，还有很多男子组部分。好了，接下来第二场比赛是男子组初量级的赛事 ，It's Bantamweight Fight。先看到出场的选手是来自日本的田代优生，田代优生呢，在这次将会以这个雏量级的一个对决哦，好来对决我们台湾的选手。是的，他本身自己除了是 MMA 的选手以外，他其实工程师。对对，真的是很有趣的。那前面有看到像学生，哦，还有像牙医助理。没错，然后现在这边又是一位工程师，他是学的电子机械，大学主修电子机械的，但是他在去年2017年呢，成为了职业的选手，在日本也参加过了许多的一个比赛。哦，虽然目前的一个战绩哦是0胜2败，但是他也不断的在增进自己的一个技术，希望能够在今天看能不能够来挑战一胜。没错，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综合格斗这个运动在台湾，它不是目前当然不是亚奥运项目，对，所以呢，很多人都是所谓的半路出家，不是从小练到。所以他们本身可能就有一个职业。接下来欢迎红方角落 ，Please welcome the red corner, the shadow, 一字吴仲开。Like you mentioned before, none of these guys are well versed in a lot of different disciplines. You have to be if you want to get in that event.我想参加这次比赛，因为这边有小黄牛火锅，然后砧板菜也很贵。我最喜欢的技术是我的无影拳。听说这次和平篮球馆要找一点关，我早点把这出就好。他跟当初在小飞小飞在比赛的时候，他一样讲说：“哦，我知道场馆
可能会有晚上时间的限制，但今天他也希望能够帮大会赶一下时间，早点把对手给 KO 给结束掉。在台北小巨蛋那场比赛，他不到一分钟就 TKO 了来自日本的选手，真的也让大家为之惊艳。对，上次在第一回很快就结束对方，没错。另外可以听到他在出场的音乐，选择这个大家非常熟悉的赌神的音乐，刚拿的是扑克牌嘛，对不对？哇，这个打出去也蛮有气势的啊。那吴东海呢，当然他说他九岁的时候就开始学柔术了，现在又来到的是综合格斗的一个部分，我们来期待他在今天的比赛跟日本呢这个23岁的同样年纪的对手年代优生来进行对决。他们两位都算是战力技见长的选手，但吴仲凯私下有跟我讲，他说大家叫 The Shadow， 因为他的无影拳嘛。对。但他的姐姐的老公姐夫是很有名的 Dave Tamarillo， 是非常有名的综合格斗的教练，也是非常有名的柔术的教练。对，所以他9岁就开始练柔术了。没错。所以他这次有私下跟他访问的时候，他也希望说。当然这次也可以让大家看到他的柔术的实力，不是他的拳头。对，这个其实他家人也蛮支持，上一次在台北小巨蛋比赛的时候，他的妈妈有到现场，那包括像是刚所提到的 Dave 这个 Tamarillo 教练呢的影响，所以他从小就立志希望能成为一个出色的武术家，在14岁的时候就开始参加一些巴西柔术的比赛，18岁的时候开始挑战。好，接下来这场比赛是初量级的赛事 is Bantamweight Fight。 首先介绍蓝方角落 Introducing first the blue corner， 身高172公分，体重61公斤，年龄23岁，战绩0胜1败，来自日本 ，come from Japan， representing the Parastra Chiba Dojo， he is Yuki Tashiro。接下来介绍红方角落 the red corner， 身高173公分，体重61公斤，年龄23岁，战绩1胜1败，来自中华台北，美国 ，come from Chinese Taipei and USA， 代表 Omnium Movement Gorilla Jiu-Jitsu， 他是 The Shadow 影子吴仲凯。场上裁判李天佑 ，Referee Justin。绰号叫做 The Shadow 影子吴仲凯，在今天呢第二场的比赛登场。其实这两位的选手包括年纪包括身高体重基本上都差不多，身材相当接近的一场对决是在男子组部分是雏量级的比赛。是 Again, two Asian fighters, big show of respect out there between the two fighters. Judge, Judge. Fine. You ready?Are you ready? Let's go! 比赛开始了。第一回合比赛展开，每回合5分钟的时间。来自日本的田代优生。哎呀！吴仲凯在那一场对这个日本选手在台北小巨蛋的比赛，51秒钟不到一分钟的时间。TKO 的对手。From Yuki there, just missed. That hits you on the chin. You're gonna, your chin's gonna hit the mat pretty good. 想抓到脚，有没有机会到地板呢？没有，没有，可惜了。It's like another southpaw versus orthodox. So we're gonna see a lot of straight rights and lefts. Nice change. 所以可以看到吴仲凯他让对方知道说，我要把你摔到地板，他做了一些假动作。大圈。速度步伐其实吴仲凯都来得相当迅速，而且他算是这个左右开弓啊，左拳跟右拳的威力都很大。Throw a leg kick without a setup, and you're just asking for a straight punch to the face, which is a common counter. Again, so when you say an empty mat, could you explain that a little bit? Empty mat, no setup. 这边的左握拳被吴仲凯给闪过。
no punches. Best way to throw it like that. 下手踢中。哦，在这边有机会要带刀，闪到边这边带刀。四台现在有个机会，在这边带刀的铁龙旁边。现在日本选手他在压在铁笼边，他极力想要起来，他知道说，如果假设今天进入地板，对他来说可能是不利的。没错。那现在吴仲凯他是希望说，他能把对方压在铁笼上面，利用铁笼这个姿势啦，做打击或是做柔术。在柔术的部分，当然绝对是吴仲凯最擅长的项目之一啊。没错。有些袭击。攻击肾脏的位置之后，哎呦，被对方起身了，躲过了，小心再过。对方一起身就立刻连拳。对，听说起身之后，这个展开进攻的速度很快呀。是。这边又是一个精神肉搏。吴凯尔想把对方带倒啊，但是没有。哦，又是拳直接打中了。漂亮的右拳。漂亮。中台又带到靠近铁笼边缘，哦，这边是地板了，地板了，哇，这是一个机会，中台。我现在吴仲凯锁住对方的脖子的部分，吴仲凯有机会做他的擅长的柔术的招式，断头台啊，是，哦，断头台出来了，我这边扣住了。对日本选手，还要注意他的脖子，因为吴仲凯的断头堂非常厉害。现在在这边好像没有办法有太多的动作出现哦，是因为他必须保护他自己的脖子。对，吴仲凯现在是占了现在在地板位置的一个优势。像吴仲凯到了对方的后面，他希望抢到对方的背后，对，抢背了。如果抢到背后，对吴仲凯非常的好，因为背后可以做降服技，也可以做打击。是。来到对方的背后，第一回合的比赛时间呢，剩下剩下将近一分钟。一分钟，哦，他怎么接到背后呢？对，锁喉。要让对方转。吴仲凯的速度真的也来得蛮快的。哇！强制胜！哦！吴仲凯，这是怎么做的？展现他的高手！哇！漂亮，漂亮！哇！今天其实在现场啊，观众人数其实也蛮多的，另外有相当多，包括像是这个娱乐圈的一些明星啊，也都有来到现场。来为我们台湾的选手加油了！吴仲凯在这场比赛，The Shadow 第一次发挥，对上来自日本的田代，一回合的时间顺利结束。包括在台北小巨蛋，包括在和平篮球馆的，这在台湾跟美国两地长大，所以这也算是他的家，这也算是他的主场。是，而且就像他刚刚说的，提前结束。吴仲凯展现出了运动家精神呢，然后去举起对手的这个右手，然后给予肯定。本场比赛在第一回合四分钟时候，以 RNC 背后勒紧相互获胜的是 The Red Corner The Shadow Kai Wu。我们邀请台中华台北奥会主席林鸿道主席来做这场比赛的颁奖嘉宾。哈哈哈哈哈！把林鸿道主席的手举起来，他其实是一个这个相当孝顺的，也相当有礼貌的孩子。是啊，在从台北小巨蛋呢，这真的让大家呢是为。